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中秋晚会之后，周深好像一直忙并且快乐着，在上海参加了国潮音乐嘉年华，到湖南汨罗参加了歌以咏志音乐会，发了两首新歌，一首是为颐和园十七孔桥唱的主题曲《情不由衷》，一首是为电视剧《幸福里的故事》唱的片尾曲《幸福里》，我全听了都很喜欢。我喜欢周深，除了他歌声悦耳之外，更吸引的我是周深唱歌时那种投入，那种全身心沉浸在自己所唱的歌曲当中的那种感觉。听他唱歌，我并不觉得是在看一个人表演，而是经历了一次歌曲的感情历程。所以比起左手指月那类难度大到无法忽略功力技巧的歌，我个人更加偏爱抒情类的。当然为了周深，显示功力与技巧的歌他也应该多唱，否则等不等于不让学霸做附加题呢？怎么证明能力超群者的实力呢？十月十号，乐队的夏天二总决赛上，周深与木马乐队合唱，唱了一首他是暗淡星，我觉得特别的好听，为此我特意去听了一下原版，原版也非常的好听。与周深合作的这一版则是另有一种效果，木马乐队唱完之后很兴奋，显然对这个合作很是满意。我还去查了一下歌词，歌词非常完美，很有深意，但是我不愿意去做解读，怕不是木马创作的原意。我特别喜欢这几句，他啊用一类眼泪的光彩相信了一句誓言的短暂，是永远不在夜空里闪烁的绚烂，他依然让自己有美妙的旋转，旋转时又寂寞依然。木马主唱向周深解释歌词的含义时说，有的星星不发光的，如果歌词当中的暗淡星就指天体暗星，那周深的高音无声胜有声的短暂寂寞，和两个人唱出最后一字余音袅袅，就像是超新星的爆发，绚烂之极归于平静。木马乐队排名第六，没有进入前五名。我看评论，感觉很多人觉得木马乐队被低估了，不认可这一个结果。还好这个排名与周深无关，周深与木马的合作是表演项目，并不是比赛曲目。以周深敏感易自责的情绪，如果排名与他有关，他肯定又要纠结了。我看深入人心时发现，周深每一次哭鼻子都是因为自责，有负别人的信任，或者是觉得拖累了团队，对于自己的名次他倒是不太在乎的。对于排名，木马乐队说没有关系，我们想要的都得到了，我们赢得了舞台。我看到很多评论说木马是无冕之王，这与周深倒是挺像的，周深也是多次比赛都没有赢得好名次，却赢得了舞台的歌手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啊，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